著名作曲家张福全先生1941生于黑龙江省佳木斯。著名作曲家张福全先生1941生于黑龙江省佳木斯市。是1960年毕业于佳木斯市第一中学，同年考入中央音乐学院民族音乐作曲系，1964年转入中国音乐学院作曲系继续深造。毕业后于中央新闻纪录电影制片厂从事音乐创作，多年来他创作了许多脍炙人口的优秀音乐作品，许多作品已成为民族音乐和影视音乐的楷模，如乐友们耳熟能详的《蜂巢》《闲情听茶》系列，《香飘水云间》《清香满山月》《一筐茶叶一筐歌》《铁观音》《桂花龙井花熏茶》《石友》《听湖》等专辑，中国音乐家大戏民乐合奏系列，龙都古韵四专辑，长安咏、临安逸、洛阳赋、汴京行，充满东方原始神秘色彩的民族音乐精品专辑萨满，爱国高僧新月大和尚圆寂二周年纪念活动暨佛教音乐专辑禅乐，电影第32届世界乒乓球赛再次征服珠穆朗玛峰，古城扬州、苏三、范旭东结婚现场会等主题曲。近年来他编曲并指挥录制了中国古代歌曲、故宫音乐、胡家十八拍、二胡与乐队霸王别姬等作品，其高深的艺术修养和音乐造诣深受国内外注目。专辑曲目01歌舞升平 Singing and Dancing for Peace 02清宫夜宴 Feast the Way in Qing Palace 03红楼白雪 Snowing up the Red Towers 04乾隆花园 The Private Garden of Emperor Qianlong 05古玩 The Royal Curios 06青铜器 Those Ancient Bronze Wares 07琳琅满目 A Vast Array of Jade and Curios 08玉婚 Holy Imperial Grand Wedding 09敬酒 to propose the toasts 10敬肴 serving dishes 11风流天子 the Chinese Emperor of Romance 12夜半更深 at the midnight 13宫廷玉露 royal way in the palace 14古战场的回忆 Recollecting that battlefield in past 15黄都无外 The one and only grand capital 女声独唱单秀荣